鹏鹏，怎样？多久没拍片了？什么多久没拍片了？你 YT 频道已经3个月没更新了啊！还好吧，3个月而已。干这是什么啊？是什么Power 4.0智慧遥控纸飞机？怎么一来就业配啊？3个月没更新了，一来拍就要拍业配东西。我们频道变成商业巨兽了。我们这次是被厂商逼不得已要更新影片啊，不然我原本要拖更久的。不过我觉得我们之后会把穿越机的教程也全部给拍完，好不好？不会再拖更那么久了，应该啦。我们先不要开，我们看一下它内容物有什么。好，这个 Power 4.0 Smartphone Control OLED， 哇，这上面英文我都会念嘞，并没有。好，直接打开来看一下里面有什么。它看起来是一个起降轮，非常可爱的一个起降轮。哇，一堆配件嘞。哦，我知道这几个轻翼机，还有优服和 F-22战机。哇，这厂商太用心了吧，寄这么多东西给我，我都不知道怎么拍了。看起来非常的高科技耶，这就是那个纸飞机的纸啊，里面有附4个，非常详细的怎么折这个纸飞机。跟你们说，我小时候是一个劳作高手。好，我们先照它的步骤来折折看。哇，你看这里面还有写 "You can fly just about anything"， 就是我们可以用现实中的所有东西，只要放上去，它就可以飞起来。真的，我真觉得我剪得很烂哎。我小时候是一个劳作高手。哇，好了，折好了，我们应该帮它取个名吧？那我们就叫它 Air Force One。我已经等不及试飞了。哦，它飘很远哎，它飘超远哎，很有戏哎。接下来我们就是要拆我们的这个动力模组。我只能说它的包装非常的 clean 啊。可以不要再讲英文了吗？我快受不了了。没问题的啦，完成了 Air Force One。虽然说上面看起来有点丑，因为不是透明胶带。然后我们现在好像是要连接它的那个 APP 啊，我们刚才把这个 APP 给载好了。它刚进来有一个好像是教学的，我觉得身为手工达人的我们直接 skip。它好像是直接开机就可以点 fly 了，我们来试试看。哦，它有一个很炫炮的开机音效哎，我觉得我们有必要再听一次。哇，你看，像那个角度的感觉。然后这边好像是那个加油哦，这是电量啊。它这边写 Hold to Unlock。是这样，拉高它就有动力。哦，它可以转弯。哇，它飞很远哎，它飞很远哎，好像有点东西耶，完成儿时的梦想。我觉得我们应该要去室外实测一下。我们怎么已经到外面了？啊，对吼，原来就是那个飞机嘛。那个飞机嘞？抱歉，刚才节目效果啦。我们现在就来正式飞这款 Power 4.0， 我们的 Air Force One。我们现在空丢试试看，在户外空丢，看它的效果怎么样。Air Force One 空丢，第1次试飞。哦，好像还不错哎。那我觉得我们现在直接废话不多说，那它后面的这个马达启动吧，连上我们的 APP， 听一下美妙的开机声。它这里面还有马力声哎！发现它这里面还有其他飞机耶，而且它上面这些还有标明说哪些飞机它有什么属性，耐久，然后还有速度之类的。然后我们直接来飞了。它有音效哎，什么 potato 的，它飞好远哦！我只能说，它刚才真的是飞超远的，而且它这个飞完之后，它这里还有什么评分呢？什么 You flow further low than you usually do。它这边有这个它的升降舵，这边升降舵好像要把它弄起来，风只要往这边吹，它就可以借着这个升降舵吹起来之后，把它的仰角给提高。身为一个手工达人，我这点知识还是有的，这一次一定很猛啊！逆风起飞哦！它飞很远。既然刚才都看完这台我们的 Air Force One， 那我们觉得我们现在要拿一些厂商里面附赠的一些这些
这些机架看起来很厉害。我们把我们的动力模组给移到上面，看一下发挥它的救急能力。现在换上我们另外一台叫 Air Force 3，这台一定很猛哦。这应该是我们组装的问题，因为我们没有用什么胶带固定，它出去翅膀就折了。改进版 ，Go！ 哦哦哦！这台飞超远的啊！我发现我们的真命天女了，我们的 Air Force 3来喽！它很飘哎，果然是我们的 Air Force 10哎。既然我们是由穿越机崛起的频道，那我们也要用我们穿越机去拍摄我们 Air Force One 的美姿啦。所以等一下就给各位看一下穿越机拍摄它的画面。I can't stand that you might be in someone's bed with some that you just met all over you. You can't breathe when your eyes are fixed on me. No, you think that I don't see it, but I do. Your body keeps me awake. 拍完了。我们做一下总结啦。经过这个测试，我真的觉得这台飞机非常适合一些对于飞行有梦想的人，你知道吗？那种人。这台非常适合那些很喜欢 DIY 的人，因为这个动力模组啊，它是可以自己设计机体让它去承载的，它其实是可以承载一些其他的机型让它上去飞。但我觉得这个还是要小心一点啊，因为它其实丢下来砸到人还是会有点痛的。我刚刚在飞的过程中就有被这个小砸到，虽然说没什么事啊，因为它前面这个头是短到不行的那种头。我们现在非常感谢 Power 4.0赞助我们这台飞机，让我们玩一下，让我有动力更新一下影片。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欢迎订阅、分享、按赞，也不要忘记订阅我的 YouTube 和追踪我的 IG。那我们下集影片再见，拜拜。